比赛唱过的，刚刚那首李小琴好像唱过，哎，陈升呀，有有有，哒哒哒哒，有，哎，好像有吧，有，在我刚刚去比赛没几集的时候，应该有唱过。好，然后接下来来唱的这个也是，哇，大家都在帮我复习以前比赛的歌。其实昨天在翻手机的时候，想说啊，来 po 一下照片，好，才发现我以前比赛的时候有好多累积好多当时比赛拍的照片啊，还有影片都没 po， 这样想说啊，找时间来回顾一下，然后才惊觉，哎，离开舞台已经是2年前的事情。以前都一直觉得说谢谢，以前都一直觉得说啊，比赛比两年比好久，就不知不觉离开舞台时间比在舞台上的时间又再过了2年，所以时间真的是过得很快。好，我们来唱一下这个，刚刚有说到，也是一首之前比赛唱过的，叫做，你们有听过《梦一场》吗？但我们要唱的是《梦醒》。很好听一首歌。伴奏听得到吗？是不是很小声？心事还在
去一世，平淡走完一世，是我选择你这样的男子。就算我心事一分两地，谁也挽不回这场分离。爱恨可以不分，责任可以不问，天亮了我还是不是你的人。天亮了我还是不是你的人。谢谢，感谢支持。这首歌有没有人之前听过？有听过吗？这首歌不算很热门的歌，有。他是在摸他的刘海，我以为他是要举手说我听过。